第七集。打胎呢？又迟了，依旧要出人命，想尽快嫁出去。周香生早捂住了脸，带着哭音说道：你就少说一句吧。夫人瞪了他一眼说：这有什么，现在不能拿高先生当外人，要不了日后啊更吃亏。如人这样以诚待人，高士奇想到自家处处欺诈，心里一动，不觉得有点惭愧，身子向前倾了倾，低声道：老夫人说到这里，学生可要说你们一句了，这个姑娘嫁到别人家合适吗？老太太叹道：我原也这么说，老东西拧着脖子不肯吗？韩家那小子不是病了吧？周香生顶了一句。那陈光还没病到这份上。如人擦了一把汗，平静地说道：我家老头子为人正派，只是一个老古板。韩家是个外来户，门头底细弄不清，他儿子又病得不死不活，怎好把闺女送过去做望门寡。高先生啊，这件事情真难为死我们了。高士奇的气呀，此时早已丢到爪哇国了。听了周如人这番话，夹起海蜇来嚼得咯嘣咯嘣的响，出了一阵子的神儿，笑道：这事办到这份上，女儿另许人家是断断不可的。你疼女儿，没想她有七八个月的身孕了，一过门就产，婆家岂肯容她？这一辈子甭想出头了，那才叫活受罪呢。周香生粗气粗声地说道：如今我也想通了，就要她嫁韩家，万门寡也是个体面的媳妇儿，谁叫她自作自受来。周如人道：你现在才想通已经晚了，如今孩子已经被人抢走了，究竟是什么人抢的呢？高士奇假意劝道：妈妈疼女儿天下一理，不瞒你们说，小可便颇识医道，高祖公便是李时珍的真传弟子，告诉老太太一句话：天下只有不可治之心，没有不可医之病。我揣度着这过节啊，另外莫不是韩家抢回冲喜的，韩家公子的病兴许从令爱身上而起。这么着，我索性啊陪你们去韩家走一遭，一来探探风声，是不是他家抢人了，二来给他家韩公子治病，若医得好，就是你家乘龙快婿，这段丑事也就演了过去，你看如何？到时候你可少不了带谢我喽。但人先生真是快人快语啊，医好韩春和，我再出三百两谢银。周香生听了竟忍不住一笑，又附叹道：其实我三个女儿最疼的还是这个彩秀，但只心许的王家该怎么辞了人家呢？高士奇大笑道：老先生忒是多虑了，昨夜的事儿闹得四邻都知道了，王家的怕退亲还来不及，还有你辞。一场大抢亲的闹剧就这么收场了。眼见丛台新显上绿，抚阳河水暖鸭浮，杏开白蕊，柳绽鹅黄，已是康熙十八年二月。
龙抬头这天，王良梦大放射火，周围数十里善男信女不绝于路。高士奇却盘算着进京的事。他穿着竹青夹衫，也不系腰带，一头乌亮的头发总成长辫，直拖到腰间，潇潇洒洒飘飘逸逸地在人堆里钻来钻去，看一会儿摆信儿，瞧一会儿卖药的。见戏台子上没完没了的只是演云房时事动宾，就觉得呀是甚无聊赖。于是呢，便来至仙梦堂后，在神道碑廊旁的大放生池边卖方布看鱼，寻思自己进京后的棋步该怎么走。哎，难呐。他拍拍脑门子，心中暗道，凭真本事，凭文章硬考，我用得着求谁？这无奈明珠索图这些当道的大老爷都是棺材里伸手，死要钱。周韩两家给的这1000两银子，只怕不够塞他们牙缝的。即使侥幸考上，顶多打点个知县，定不住还是个县城，还不如我行医卖字画呢。他摇头苦笑了一下，见一池春水在风中荡漾，隔岸杏花似雪，柳丝如雨，真是二月景致啊，摇人心扉。正想构思家具，只见廊下碑间粉壁上尽是题诗，便学到前头找小道士要了笔砚，一边看一边走，见诗就批，却颠来倒去的一律只三个字：放狗屁。狗放屁，放屁狗。待批至碑廊近北之处，却有两首诗颇引人注意。一首写的是：烟波柳心一渺茫，回首模糊旧关乡，胭脂洗尽落千华，冠带解去参黄粱，求仙难寄尘世苦，渡人无须邀桃香，最是不堪荒寒境，吟罢低眉绕彷徨。接着又是一首七绝：富贵荣华50秋，纵然一梦也风流，而今骆驼邯郸道，要与先生借枕头。下头落款：钱塘陈黄。墨汁淋漓，一笔极有风骨的颜体字，煞是洒脱。高士奇偏着脑袋回想了一下，自己认识的人中并没有一个叫做陈黄的，正在提笔去批，后头有人笑道：高江村啊，笔下留情啊。高士奇回头看时，来人有26、7岁，干筋黑瘦的，却是双眸炯炯，十分精神，穿一件团花青绸长袍，两腿分得开开的，背手站着微笑，
租下，哈，是陈天一吗？高士奇迟疑了一下，忽然认了出来，执笔大笑道：怎么晒得这么黑？陈黄是你的本名，到现在才想起来。怎么，又让令兄逼着进京，取功名了？陈黄笑道：哎，家兄如今也想开了，看来我生就的是五行缺水的八字，一辈子离不开河，立德立功都不成，只好立言了。我已考察完了南北运河，想再过几日从娘子关入晋，到河曲镇沿黄河南下。我的河防术要里面还缺些东西，比如要想治得黄河清，如何探本求源。说到科考，陈黄大皱眉头，说到他的著述，说到治河，这个黑瘦汉子却眉开眼笑，滔滔不绝。出将入相，那是你江村兄这样的人物的事，我嘛，只配做个水耗子。高士奇笑嘻嘻地听着，说道：大禹事业功在千秋，我岂能小看了你呀？瞧这模样，鸟生当河伯，死为水神了。我从令兄处借读过你的河防术要，真是济民治国的要言呢。治水上我一窍不通，但你言人所谓言，发人所谓见，精景之处也令人叹为观止啊。陈黄仔细打量一眼高士奇，说道：哎呦，真不敢认你了，你这破落户书生如今出落得这样的阔气。高士奇这才笑着把在韩刘氏家治病的事儿给说了，却回避了韩家抢亲的一节，又问道：瞧你的诗，又是旧官箱，又是骆驼，借枕头的，如今你碎了心愿，求人得人，又有何愿？怎么发牢骚呢？陈黄呆了半晌才笑道：不瞒江村兄啊，盘缠已尽，路程尚远，焉得不愁啊？哈，包在我身上。高士奇无所谓的一笑，腰里没铜就不敢横行，到底呀，你是公子哥的脾性。像我高某身上一文莫名，不也从浙江来到这里了？走，随我到韩家去，让他们腾间空房，你好好歇息，把考察文章也理理，养足精神，我北你西各干各的。看看日头，把你都晒成什么模样。陈黄一边跟着高士奇向外走，一边笑道：但仁兄性子一点没改，有钱就花光，没了再钻营。你要当了宰相，天下可怎么得了？高士奇回头看看，见一个女叫花子，满脸污垢，一身臭味跟了出来，啐了一口说道：去去去去。陈黄却从身上摸了十几个铜子儿，递了过去。二人目光一碰，陈黄微微的诧异一怔，那个女丐忙低头掩一下衣襟去了。陈黄因问道：这个女子是此地人吗？谁知道他？高士奇又吐了一口唾沫：是他妈个哑巴，臭的邪乎，一点色相也没，你问他做什么？陈黄沉吟良久方道：这人很像我三年前买的一个人，
当时陕西王辅臣叛乱，我恰好在甘南考察泾河。王辅臣军中缺饷，从蒙古难民中掠来女子，装进麻袋，二两银子一个。我身边缺一个侍妾，就也挑了一个，却是标志啊。标志，哈哈哈哈。高士奇大笑道，这样的叫花子叫标志，真个唐突西施，刻画无言了。那后来呢？陈黄沉默了一下说道，买了当夜就逃走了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，也许嫌我长得丑。你是着了魔了。高士奇哑然失笑道，管他那些账做什么，难得今日他乡遇故知，今晚呢该高兴痛饮一场。说着便扯了陈黄回到韩家，半个主子似的要了一桌席面，一直吃到黄昏。韩刘氏却也甚爱陈黄，为人忠厚爽朗，再三挽留，陈黄却坚持要回黄粱梦店里收拾行李，自辞了去。陈黄回了下处，酒沉了，再也睡不着。白日见到的女盖的影子总在眼前萦绕，听着起了更，便披衣出来，对老板说：“出去散散步。”此时星汉高远，天接人静，月亮馅儿似的高悬中空。远处，阜阳河长久不息地发出微微的笑声。他漫步踱至了庙门口，忽然迟疑地停住了脚步。我这是想做什么？这黑的天，去会一个年轻女叫花子。正待回步，却见大庙前旗杆对面戏台旁，傍水台阶上影影绰绰地站着一个人。陈黄不禁诧异，这么晚了，又这么冷，是谁在那边？他向前凑了两步，听那人细声吟道：柳条金嫩不胜压，青粉墙头到温家。燕子不来春寂寞，小潭和风梦梨花。陈黄抚着庙前浮荡的柳枝，不禁吃了，却听那人慢声又吟：松影清潭林关静，桃花流水石屑寒。东风吹过双蝴蝶，人倚危楼替几兰。曲曲栏杆月半亏，菱花香淡水依莲。萧来一夜朝君梦，复于断亭颓垣边。此时已听清是个女子在吟诗，估量身材，隐约是那女盖了。陈黄听他辞调凄婉，暗暗思忖，其身世若无极深的悲苦，其学识若无精深造诣，断不能发此感叹。陈黄的心中升起了一种说不清是怜悯是爱慕的感情，想着竟不自禁地大声说道：好，你不是哑子吗？竟能吟出如此清音妙语。那女子听到人声，机警地转身一学，向水榭子西边大坟园子倏然而去。朦胧的月光下，纤细的身材更显得飘忽不定。陈黄见她装鬼，不禁暗笑，大踏步地跟了上去。那女子听见他脚步妥妥地跟了上来，越发走得迅疾，忽左忽右，忽隐忽现，在坟间荆丛中一闪，早没了踪影。